风檐细品红楼，曹雪芹《红楼梦》成乙本。第89回，人亡物在，公子填词，蛇影杯弓，贫卿绝丽。却说凤姐正自起来纳闷，忽听见小丫头这话，又吓了一跳，连忙又问：“什么官事？”小丫头道：“也不知道，刚才二门上小厮回进来，回老爷有要紧的官事，所以太太叫我请二爷来了。”凤姐听了工部里的事，才把心略略的放下，并说道：“你回去回太太，就说二爷昨日晚上出城有事，没有回来，打发人先回甄大爷去吧。”那丫头答应着去了。一时贾珍过来，见了部里的人，问明了，进来见了王夫人，回道：“部中来报，昨日总和奏道，河南一带绝了河口，淹没了几府州县，又要开销国币，修理成功，工部司官又有一番照料，所以部里特来报知老爷的。”说完退出，即贾政回家来回明。从此直到冬间，贾政天天有事，常在衙门里，宝玉的功课也渐渐松了，只是怕贾政觉察出来，不敢不常在学房里去念书，连黛玉处也不敢常去。那时已到十月中旬，宝玉起来要往学房中去，这日天气陡寒，只见袭人早已打点出一包衣裳，向宝玉道：“今日天气很凉，早晚您可暖些。”说着把衣裳拿出来给宝玉挑了一件穿，又包了一件，叫小丫头拿出交给裴明，嘱咐道：“天气冷，二爷要换时好生预备着。”裴明答应了，抱着毡包跟着宝玉自去。宝玉到了学房中，做了自己的功课，忽听得纸窗呼啦啦一派风声，黛如道：“天气又变了。”把风门推开一看，只见西北上一层层的黑云渐渐地往东南扑上来。黑明走进来回宝玉道：“二爷，天气冷了，再添些衣裳吧。”宝玉点点头儿，只见黑明拿进一件衣裳来，宝玉不看则已，看了时神已痴了。那些小学生都扒着眼瞧，却原是晴雯所补的那件雀金裘。宝玉道：“怎么拿这件来？是谁给你的？”黑明道：“是里头姑娘们包出来的。”宝玉道：“我身上不大冷，且不穿呢，包上吧。”黛如只当宝玉可惜这件衣裳，却也心里喜他知道俭省。黑明道：“二爷穿上吧，着了冷又是奴才的不是了，二爷只当疼奴才吧。”宝玉无奈，只得穿上，呆呆地对着书坐着。黛如也只当他看书，不甚理会。晚间放学时，宝玉便往黛如前托病告假一天。黛如本来上年纪的人，也不过伴着几个孩子姐妹，时常也八病九痛的，乐得去一个少操一日心。况且明知贾政事忙，贾母溺爱，便点点头。宝玉一进回来，见过贾母、王夫人也是这么说，自然没有不信的，略坐一坐便回园中去了。见了袭人等也不似往日，有说有笑的，便合衣躺在炕上。袭人道：“晚饭预备下了，这会儿吃还是等一等呢？”宝玉道：“我不吃了，心里不舒服，你们吃去吧。”袭人道：“那么着你也该把这件衣裳换下来了，那个东西哪里经得住揉搓呢？”宝玉道：“不用换。”袭人道：“倒也不但是娇嫩物，你瞧瞧那上头的针线，也不该这么糟蹋它呀。”宝玉听了这话，
正碰在他心坎上，叹了一口气道，那么着你就收拾起来给我包好了，我也总不穿它了。说着站起来脱下，袭人才过来接时，宝玉已经自己叠起来了。袭人道，二爷怎么今日这样勤俭起来了？宝玉也不答言，叠好了便问，包这个的包袱呢？麝月连忙递过来让他自己包好，回头和袭人挤着眼笑。宝玉也不理会，自己坐着无精打采，猛听架上钟响，自己低头看了看表针，已指到酉初二刻了。一时小丫头点上灯来，袭人道，你不吃饭，喝半碗热粥吧，别净饿着，看仔细饿上虚火来，那又是我们的累赘了。宝玉摇摇头说道，这不大饿，抢吃了倒不受用。袭人道，既这么着，就索性早些歇着吧。于是袭人设月铺设好了，宝玉也就歇下，翻来覆去只睡不着，将及黎明反朦胧睡去，有一顿饭时早又醒了。此时袭人设月也都起来，袭人道，昨夜听着你翻腾到五更天，我也不敢问你，后来我就睡着了，不知到底你睡着了没有呢？宝玉道，也睡了一睡，不知怎么就醒了。袭人道，你没有什么不受用吧？宝玉道，没有，只是心上发烦。袭人道，今日学房里去不去？宝玉道，我昨儿已经告了一天假了，今儿我要想园里逛一天散散心，只是怕冷，你叫他们收拾一间屋子，备了一炉香，搁下纸墨笔砚，你们只管干你们的，我自己静坐半天才好，别叫他们来扰我。麝月接着道，二爷要静静的用功夫，谁敢来扰啊？袭人道，这么着很好，也省得着了凉，自己坐坐心神也不搅。因又问，你既懒得吃饭，今日吃什么早说，好传给厨房里去。宝玉道，还是随便吧，不必闹得大惊小怪的，要是要几个果子搁在那屋里，借着果子香。袭人道，哪个屋里好？别的都不大干净，只有晴雯起先住的那间因向无人还干净，就是清冷些。宝玉道，不妨，把火盘挪过去就是了。袭人答应了。正说着，只见一个小丫头端了一个茶盘，一个碗，一双牙柱递给麝月道，这是刚才花姑娘要的，厨房里老婆子送了来了。麝月接了一看，却是一碗燕窝汤，便问袭人道，这是姐姐要的吗？袭人笑道，昨夜二爷没吃饭，又翻腾了一夜，想来今儿早起心里必是发空的，所以我告诉小丫头们叫厨房里做了这个来的。袭人一面叫小丫头放桌，麝月打发宝玉喝了，漱了口，只见秋文走来说道，那屋里已经收拾妥当了，但等着一时探进过了，二爷再进去吧。宝玉点头，只是一腔心事，懒意说话。一时小丫头来请说，笔砚都安放妥当了。宝玉道，知道了。又一个小丫头回道，早饭得了，二爷在哪里吃？宝玉道，就拿了来吧，不必累赘了。小丫头答应了自去，一时端上饭来。宝玉笑了一笑，向麝月袭人道，我心里闷得很，自己吃只怕又吃不下去，不如你们两个同我一块吃，或者吃得香甜，我也多吃些。麝月笑道，这是二爷的高兴，我们可不敢。袭人道，其实也使得我们一处喝酒，也不止今日，只是偶然替你解闷，还使得若认真这样，还有什么规矩体统呢？说着三人坐下，宝玉在上手，
袭人、麝月两个打横陪着。吃了饭，小丫头端上漱口茶来，两个看着撤了下去。宝玉因端上茶，默默如有所思，又坐了一坐，便问道：那屋里收拾妥了吗？麝月道：头里就回过了，这会子又问。宝玉略坐了一坐，便过这间屋子来，亲自点了一炷香，摆上些果品，便叫人出去，关上门。外面袭人等都巧静无声。宝玉拿了一幅泥金角花的粉红签出来，口中注了几句，便提起笔来写道：怡红主人焚赋请解之之，着明清香树基来想。其词云：随身伴，独自亦筹谋，谁料风波平地起，顿教屈命及时休，属与化轻柔。东逝水，无复向西流，想象更无怀梦草，天衣还见翠云裘，脉脉使人愁。写毕，就在香上点了个火，焚化了，静静的等着，只待一炷香点尽了，才开门出来。袭人道：怎么出来了？想来又闷得慌了。宝玉笑了一笑，假说道：我原是心里烦，才找个清静地方坐坐，这会子好了，还要外头走走去呢。说着一进出来，到了潇湘馆里，在院里问道：林妹妹在家里呢吗？紫鹃接应道：是谁？仙莲看时笑道：原来是宝二爷，姑娘在屋里呢，请二爷到屋里坐着。宝玉同着紫鹃走进来，黛玉却在里间呢，说道：紫鹃，请二爷屋里坐吧。宝玉走到里间门口，看见新写了一副紫墨色泥金云龙签的小对，上写着：绿窗明月在，青史古人空。宝玉看见笑了一笑，走入门去，笑问道：妹妹做什么呢？黛玉站起来迎了两步，笑着让道：请坐，我在这里写经，只剩得两行了，等写完了再说话，应叫雪雁倒茶。宝玉道：你别动，只管写。说着一面看见中间挂着一幅单条，上面画着一个嫦娥，带着一个侍者，有一个女仙，也有一个侍者，捧着一个长长的衣囊似的，二人身旁略有些云护，别无点缀。全仿李龙眠白描笔意，上有斗寒图三字，用八分书写着。宝玉道：妹妹，这幅斗寒图可是新挂上的？黛玉道：可不是嘛，昨日他们收拾屋子，我想起来拿出来叫他们挂上的。宝玉道：是什么出处？黛玉笑道：眼前熟得很的，还要问人。宝玉笑道：我一时想不起，妹妹告诉我吧。黛玉道：岂不闻青女素娥俱耐冷，月中霜里斗婵娟。宝玉道：是啊，这个实在是新奇雅致，却好此时拿出来挂。说着又东瞧瞧西走走，雪雁沏了茶来，宝玉吃着。又等了一会子，黛玉才写完了经，站起来道：解闷了。宝玉笑道：妹妹还是这么客气。但见黛玉身上穿着月白绣花小毛皮袄，加上银鼠坎肩，头上挽着隋唐云髻，簪上一只赤金扁簪，别无花朵，腰下系着杨妃色绣花锦裙，真比如亭亭玉树临风立，冉冉相连带露开。宝玉因问道：妹妹这两日弹琴来着没有？黛玉道：两日没弹了，
因为写字已经觉得手冷，哪里还去弹琴呢？宝玉道：“不弹也罢了，我想琴虽是清高之品，却不是好东西，从没有弹琴里弹出富贵寿考来的，只有弹出忧思怨乱来的。再者弹琴也得心里记谱，未免费心。依我说，妹妹身子又单弱，不操这心也罢了。”黛玉抿着嘴笑。宝玉指着壁上道：“这张琴可就是吗？怎么这么短？”黛玉笑道：“这张琴不是短，因我小时候学着抚的时候，别的琴都够不着，因此特地做起来的。虽不是交尾枯桐，这鹤仙凤尾还记得齐整，龙池燕足高下还相宜。你看这断纹，不是牛筋似的吗？所以音韵也还清越。”宝玉道：“妹妹这几天来作诗没有？”黛玉道：“自结社以后就没大作。”宝玉笑道：“你别骗我，我听见你吟的什么不可辍，素心何如天上月，你搁在琴里觉得音响分外的响亮，有的没有？”黛玉道：“你怎么听见了？”宝玉道：“我那天从了风轩来听见的，又恐怕打断你的清韵，所以静听了一会儿就走了。我正要问你，前路是平韵，到末了忽转了仄韵，是个什么意思？”黛玉道：“这是人心自然之音，做到哪里就到哪里，原没有一定的。”宝玉道：“原来如此，可惜我不知音，枉听了一会子。”黛玉道：“古来知音人能有几个呢？”宝玉听了又觉得出言冒失了，又怕寒了黛玉的心，坐了一坐，心里像有许多话，却再无可讲的。黛玉因方才的话也是冲口而出，此时回想觉得太冷淡些，也就无话。宝玉越发打量黛玉设疑，遂讪讪地站起来说道：“妹妹坐着吧，我还要到三妹妹那里去瞧瞧呢。”黛玉道：“你若见了三妹妹，替我问候一声吧。”宝玉答应着便出来了。黛玉送至屋门口，自己回来闷闷地坐着，心里想着宝玉进来说话半吐半吞，忽冷忽热的，也不知是什么意思。正想着，紫鹃走来道：“姑娘，经不写了，我把笔砚都收好了。”黛玉道：“不写了，收起去吧。”说着自己走到里间屋里床上歪着，慢慢的细想。紫鹃进来问道：“姑娘喝碗茶吧。”黛玉道：“不吃呢，我略歪歪吧，你们自己去吧。”紫鹃答应着出来，只见雪雁一个人在那里发呆。紫鹃走到他跟前问道：“你这会子也有了什么心事了吗？”雪雁只顾发呆，倒被他吓了一跳，因说道：“你别嚷嚷，今日我听见了一句话，我告诉你听，奇不奇？你可别言语哦。”说着往屋里努嘴儿，因自己先行，点着头叫紫鹃同他出来，到门外平台底下，悄悄地道：“姐姐，你听见了吗？宝玉定了亲了。”紫鹃听见吓了一跳，说道：“这是哪里来的话？只怕不真吧。”雪雁道：“怎么不真？别人大概都知道，就只咱没听见。”紫鹃道：“你在哪里听来的？”雪雁道：“我听见世叔说的，是个什么知府家，家资也好，人才也好。”紫鹃正听时，只听见黛玉咳嗽了一声，似乎起来的光景。紫鹃恐怕她出来听见，便拉了雪雁，摇摇手往里望望，不见动静，才又悄悄地问道：“她到底怎么说来着？”雪雁道：“前儿不是叫我到三姑娘那里去道谢吗？三姑娘不在屋里，只有世叔在那里，大家坐着，无意中
说起宝二爷淘气来，他说宝二爷怎么好，只会玩，全不像大人的样子，已经说亲了还是这么呆头呆脑的。我问他定了没有，他说是定了，是个什么王大爷做媒的，那王大爷是东府里的亲戚，所以也不用打听，一说就成了。紫娟侧着头想了一想，这句话奇，又问道，怎么家里没有人说起呢？雪雁道，世叔也说的是老太太的意思，若一说起恐怕宝玉野了心，所以都不提起。世叔告诉了我，又叮咛千万不可漏风说出来，知道是我多嘴，把手往里一指，所以他面前也不提，今日是你问起，我不犯瞒你。正说到这里，只听鹦鹉叫唤，学着说，姑娘回来了，快倒茶来。倒把紫娟雪雁吓了一跳，回头并不见有人，便骂了鹦鹉一声。走进屋内，只见黛玉喘吁吁的刚坐在椅子上，紫娟搭讪着问茶问水。黛玉问道，你们两个哪里去了，再叫不出一个人来。说着便走到炕边，将身子一歪，仍旧倒在炕上往里躺下，叫把帐儿撩下。紫娟雪雁答应着出去，他两个心里疑惑，方才的话只怕被他听了去了，只好大家不提。谁知黛玉一腔心事，又窃听了紫娟雪雁的话，虽不很明白，已听得七八分，如同将身搁在大海里一般，思前想后，竟应了前日梦中之衬，千愁万恨堆上心来，左右打算，不如早些死了，免得眼见了意外的事情，那时反倒无趣。又想到自己没了爹娘的苦，自今以后把身子一天一天的糟蹋起来，一年半载少不得身登清净，打定了主意，被也不盖，衣也不添，竟是合眼装睡。紫娟和雪雁来伺候几次，不见动静，又不好叫唤，晚饭都不吃。点灯以后，紫娟掀开帐子，见已睡着了，被窝都蹬在脚后，怕他着了凉，轻轻的拿来盖上。黛玉也不动，单带他出去，仍然褪下。那紫娟只管问雪雁，今儿的话到底是真的是假的？雪雁道，怎么不真呢？紫娟道，世叔怎么知道的？雪雁道，是从小红那里听来的。紫娟道，头里咱们说话只怕姑娘听见了，你看刚才的神情大有缘故，今日之后咱们倒别提这件事了。说着两个人也收拾着要睡。紫娟进来看时，只见黛玉被窝又蹬下来，复又给她轻轻盖上，一宿晚景不提。次日黛玉清早起来，也不叫人，独自一个呆呆地坐着。紫娟醒来，看见黛玉已起，便惊问道，姑娘怎么这样早？黛玉道，可不是睡得早，所以醒得早。紫娟连忙起来叫醒雪雁，伺候梳洗。那黛玉对着镜子只管呆呆地自看，看了一回，那泪珠儿断断连连，早已湿透了罗帕。正是瘦影正临春水照，清虚怜我，我怜清。紫娟在旁也不敢劝，只怕倒把闲话勾引旧恨来。迟了好一会，黛玉才随便梳洗了，那眼中的泪渍终是不干。又自坐了一会，叫紫娟道，你把藏香点上吧。紫娟道，姑娘，你睡也没睡得几时，如何点香呢？不是要写经啊？黛玉点点头。紫娟道，姑娘今日醒得太早，这会子又写经，只怕太劳神了吧。黛玉道，
不怕，早完了早好，况且我也不是未经，倒借着写字解解闷儿，以后你们见了我的字迹，就算见了我的面儿了。说着，那泪直流下来。紫娟听了这话，不但不能再劝，连自己也掌不住滴下泪来。原来黛玉立定了主意，自此以后有意地糟蹋身子，茶饭无心，每日渐减下来。宝玉下学时也常抽空问候，只是黛玉虽有万千言语，自知年纪已大，又不便似小时可以柔情挑逗，所以满腔心事只是说不出来。宝玉欲将实言安慰，又恐黛玉生嗔，又添病症，两个人见了面只得用敷言劝慰，真真是轻疾反疏了。那黛玉虽有贾母、王夫人等怜惜，不过请医调治，只说黛玉常病，哪里知她的心病。紫娟等虽知其意，也不敢说，从此一天一天的减，到半月之后，肠胃日薄一日，果然粥都不能吃了。黛玉日间听见的话都是宝玉娶亲的话，看见怡红院中的人无论上下也像宝玉娶亲的光景，薛姨妈来看不见宝钗，越发起疑心，索性不要人来看望，也不肯吃药，只要速死。睡梦之中常听见有人叫宝二奶奶的，一片疑心竟成蛇影，一日竟是绝力，粥也不喝，奄奄一息，垂臂殆尽。未知黛玉性命如何，且看下回分解。